歌王萧敬腾先前宣布向经纪人 Summer 求婚成功，喜讯收获各界祝福，随后他开始在社群放闪，晒出两人的甜蜜合照，日前再度秀出双方的同框照，从照片中可以看见两人身在海边，背景中橘黄色的天空配上两人的剪影，即便看不清楚表情，但溢出屏幕的幸福氛围仍感染了许多人。萧敬腾在文中写下了英文单字 pair， 底下还打上关键字 love， 大方表达对 Summer 的爱意，引来不少网友笑称快被闪瞎了。事实上 Summer 日前发文表示跟萧敬腾认识了16年，一开始担心影响对方的事业，所以不想要公开恋情，但对方在30岁左右开始认真讨论两人的未来，自己才明白男友的坚定，并呼吁大家不要担心，他们每一天都过得很开心。